时隔1周后，英剧《钻井》总算迎来了大结局。在不久后，一场大海啸将席卷整片海域。那么船员们能否安全回家？在得到众人的理解后，巴兹喜极而泣。本以为能依靠巴兹的力量劝说始祖不要对人类发难，没想到始祖在遭遇到毒气袭击后，就主动和巴兹断了联系。此时，罗斯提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：要想拯救所有船员，就得让始祖感受到我们并非敌人。殊不知，控制室里的科尔正在搞着破坏，逼迫哈里偷偷开启了管道的喷射装置，想迫使海床爆压炸穿海底。幸好哈里一边操作一边留了个心眼，趁着科尔不注意，偷偷的打开广播，接着用言语激怒了科尔，迫使他说出了所有的真相。气得科尔一把揪起哈里，警告他再这样不听话，即使直升机来了也要把他丢下。此时船员们也听到了，竟然会有直升机来救援。得知被耍后，科尔怒火中烧，一把揪起哈里丢了出去，转身就将管道系统全部激活。等众人赶来，看见倒在地上的哈里，凯特上前劝说科尔赶紧关闭系统，